天气这么好，骑车去山里感受下大自然。今天去参加车电群的活动，从成都大学这边出发，路线是先到清泉镇上山，在五凤古镇下山，然后走五洛路返回。这条路线的精华就在清泉五凤这段，所以前面几十千米大马路快速掠过，马上上山了。在清泉镇云石路上山，这段爬坡结束后会开始很长的一段山间下坡。这坡上面下坡才长，下坡风景非常好。上了上不去了，还说下坡。这个爬坡也不是很长，只有1000米多。不得不说，今天的蓝天真舒服。人到齐后，开始走青人路下坡，骑行在山间起伏路。刚刚第一个坡爬完后，到五凤前几乎都没有大坡。这段山间路长度大概24千米，平均坡度负0.4%，总体就是在下坡。这种山间的路就是几乎没车或人，骑起来不要太爽。基本全程好路，就几十米有点施工，真的是很舒服啊！就像一朵假圆，远离城市的喧嚣，感受大自然的宁静。爬完龙王村这段短坡，就将进入桂红路。哎呦，好累哦！开始在桂红路五凤方向走，超爽的一段下坡。放开刹车，像炮弹一样发射。给队友指路，等不等下人哦？等下人不等啊？人都不等。那个应该早来了。竟然人都不等了。遇到放羊的村民，开始到五凤古镇前的最后一个爬坡，太阳有点刺眼，到顶等下人吧。下面这个未开通的公路看着才舒服哦。马路边发现几匹马很合理。下完这个坡就要到五凤镇了。进入五凤游客不少，离开五凤就是走五洛路回了大马路，没啥意思。快速掠过大马路，今日骑行107千米，骑行结束又是愉快的一天。想看路线的朋友到我488看方便点。